妈，我去地再薅这黄蒿，孩儿黑哟还咳嗽，再给他薅这草草给他吃吃。中了你去吧，慢点啊。好，这回去了多薅点儿。今个咱腌个萝卜吃，这是我撒的20斤的萝卜，1勺辣椒面，2勺白糖，整一把芝麻，再整点五香粉，整点盐，再熬个油，这油热给它倒到这辣椒上淬一下，再倒点高度白酒，这要真香。再倒点味极鲜，再倒点生抽。再给它翻拌均匀。好，这拌好了，腌2个小时都可以吃了。吃去再整点醋。好了，可不少。薅回来了，这回薅真香。哟，这回薅的比那回我薅的还多嘞。多薅点吧，薅到这儿不抢刀都用着。今儿薅着可好啊，嫩乎乎的。要有腌了点萝卜，当成这真些真好吃。就这搁去吧，孩儿回来了，我来从我那草草给他吃点。中午鸡海他回来，我给他炒炒。好。你爸去干活去，今上午不回来吃饭，咱俩吃点啥呀？俺爸又去干活去了，那不中啊，咱俩吃点烩面吧，就咱俩也没啥吃的。中啊，吃啥都中。光聊咱俩了也好对症。中，那你再吧，叫我去下。好，那你去下吧。今上午就剩俺妈俩了，继续吃烩面。凉水下锅，这快熟的时候把这个辣椒油放进去，不吃辣椒油的可以不放。放点青菜，好，可以出锅吃了。妈吃饭了。咦，真快可做中了。哎呀，这指啥了？就是可快。放点水，加上这个香菜，吃饭了。咦妈，这咱爸回来看见咱俩吃烩面，又该说他不搁家，咱俩偷偷吃烩面了。管他的，他少吃了，不用理他，他不给家咱就不吃了。又开始吃烩面了。烩面成天吃也吃不起，吃不够。那河南人就是天天面呗，吃了面条还是面条，是吧？就是，那烩面也好吃。姐妹们开始吃烩面了啊！好吃。